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Max Idea 及创意。威武霸气的收割机大家都见过，不是收小麦、收玉米，就是收棉花、收土豆的。但是现在，连娇滴滴的葡萄也能用收割机采摘了，这事儿你知道吗？不用怀疑你的眼睛，这辆正在向我们驶来的家伙真的不是挖掘机，正是今天的主角——葡萄收割机。看到收割机从葡萄藤的顶上驶过，一串串葡萄在瑟瑟发抖，你是不是也在怀疑机器后面藏着几个人？就跟后面趴着一排人的枸杞采摘机一样。其实大家真的想多了，这辆葡萄收割机可是出自农业机械化程度相当高的德国，收割机自己能完成的事儿，自然不需要农民伯伯亲自动手了。而且不光是葡萄，像本是同根生的蓝莓了、树莓了，这台收割机通通都不放在眼里，就一个字：干。据说收割机的原理主要是震动，这两个貌似抓鸡神器上的收集头的转筒，上面密密麻麻的金属棒插进葡萄枝芽之后，就会通过拍打震动使葡萄粒、蓝莓粒掉落。接着经过不停的筛选，将多余的叶子吸掉，然后排出去，一粒粒葡萄或是蓝莓就会被传送带运送到除梗器进行下一步清理。最后清理干净的葡萄、蓝莓被传送带送进箱子里。怎么样？这么干净利落的收割机，是不是已经亮瞎了你的钛合金双眼？不过大家也看到了，这台收割机采摘的葡萄只能是一粒粒的，并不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一串串的。那是因为这些皮多个头小的葡萄就是用来酿酒的，这台收割机也只适用于大规模的葡萄收割，所以想吃葡萄不吐葡萄皮的朋友，还是自己亲手去摘吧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大鹏，感谢收看。了解更多全球极致创意，请关注 Max Idea 及创意。